专家。休息。去学期今年进入，已经完成了，大部分完成了。现在始终还有一些在寒的瓦起来，现在已经天黑了，要回家。今天全国暂时进度做到这里。明天呢，再把你内部清洁干净，鱼虾清理干净。博物馆还是有一点这个漏水，还需要修整，明天再修整。再看东西，明天再做。这个漏水部分就是大概这边够做，明天再好好的整理。去学也将近4岁，在去学上将近4岁左右。不错，做得不错，自己感觉不错。回家天黑了，回家喽。回家，妈。看不到路，看不了路。今天又扛2包水泥，又用掉一包，留一包，不够再啊！看起来很有成就感啊，很有成就感。